兄弟们，300斤，我去，这个有点大，稳住。戴个手套行不行？可以。来，兄弟们，再干一条，好不好，九姐？如果干不起来300斤呢？今天晚上300斤干不起来，我通宵。因为平时他们都来了我直播间，都在跟我吹牛，说他们都能通宵，能通宵。我觉得今天在我这里吹牛，说什么能通宵？然后跟自己那个好朋友一起玩耍的时候，他是30秒，他说不行了，我要去休息了。不行，今天就通宵。这样吧，哪个？你们说。有羊头，有鸡，有金枪鱼，然后还有那个叫什么鲨鱼吗？挂金枪鱼好不好？挂这个好不好？来，所有兄弟们，准备好了啊！准备好了哈，能给我给我补齐了没？兄弟们，这一杆下去，包来300斤的，你信不信？信的扣1，不信的扣2。来，所有兄弟们，如果这一杆下去上300斤的，你们扣分1啊；如果是觉得是300斤以下的，扣分2。兄弟们，来，抓紧时间扣在公屏上，兄弟们。300斤，今天晚上300斤，兄弟们，来，准备好了我来，我倒数3个数，好不好？满屏扣2，大家都不信。看不起谁呢？看不起谁呢？来，所有兄弟们，准备好了吗？我还没有准备好啊。太软了，来走了。九姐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走你！来，兄弟们，屏住呼吸，浮漂已经入水了，随时有可能中鱼啊！来，准备好了，兄弟们。哇，好紧张，好紧张。我都有点紧张哦。我的妈！来，所有兄弟们，准备好了啊！屏住呼吸了，随时可能中鱼，鱼已经蹭漂了。用大把接钓不起来300斤呢。3、2、1，走你！来了，兄弟们，稳住，九姐不要被拖下去了，稳住，来拉一下。我去，就这个有点大，我差点又被拖下去了，九姐。我去，这个有点大，兄弟们。来，兄弟们，此时此刻把你们觉得这条鱼有多大，打在公屏上看一下有没有猜对的。他给我拔河！来，九姐稳住啊！我说你看这个是要怎么这么顶一下我哟？稳住，打桩了，大的鱼一般都在下面，稳住不动的啊。小九可以哦，这个99定还是可以的啊。稳住啊！来了，稳住啊，九姐，稳住啊！给小九打波加油！哇，我腿都抽筋了！稳住啊，九姐！来波加油，行不行，大哥？来直播间的老铁们、兄弟们，打波加油，在公屏上给我们九姐加波，有打波进，兄弟们抓紧手速，飘在公屏上。他跟我拔，我根本就没有办法挪动啊，兄弟们！别，这个不仁有点坏啊，别帮忙说的。别误会啊！现在不是定睛啊，不是定睛，是鱼打桩了。鱼打桩了，来稳住，九姐稳住。哇，这个有点大，这个真有点大。这个鱼应该，我猜这个鱼应该有260斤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有多重？打在公屏上好不好？看一下有没有猜对的。下去，还要下去。又来了。看他150斤不可能，兄弟们。哎呦，120斤怎么可能只有120斤呢？都要下去。完了，必须要下去。完了，不能撒手啊，九姐。不可能。哇，这个鱼有点大哦，这个鱼真不小，80顶天了，60斤，这个鱼绝对200斤以上了，大哥。来稳住，来，觉得这条鱼大的，你给我扣波大。哇，这一条真的来给我们小九打波加油，要下去，九姐稳住，要下去。来，站点起来，给我稳住。哇，这条鱼，这个鱼应该是大了啊。这条300斤包稳的。300斤，觉得它有300斤的，你给我扣波1；觉得它吹牛的，你给我扣波吹牛。来，稳住，继续稳住，单手溜鱼，这么牛吗？来，给小九打波加油，给我稳住，漂亮，已经稳住了啊，已经稳住了。我有他没力啊。这尾鱼大不大？觉得大了，你给我扣波大，给我稳住。他马上翻，我跟你说。马上翻了。对。是人。翻出水，哇，顶起来了，真的漂亮。大哦。哇。有没有看到鱼？看到鱼了没有？我去，已经出水了啊！小九真厉害，2分钟包出水，太厉害了。来出水，我跟你说，马上。来，给我稳住，再稳一波就差不多了啊！给我稳住。60斤、120斤、打50斤以上的，全部给我拉黑，给我稳住，顶起来，大马钩漂亮，给小九打波加油吧！这么热的天气，他这么
用心帮你们去钓鱼，来给小九大波加油！站站点起来，漂亮，给我稳住！这个鱼已经出过一些水了啊，这条鱼应该是很大的，还在发力。给我稳住，3分钟。小九，这条鱼2分钟能不能把它干起来？干它！2分钟必须起来啊！来，觉得它吹牛的，你给我打波吹牛；觉得它能把那个鱼溜上来的，给我扣波1，行不行？我说不可能被他给我干。再顶一下，真把这个鱼加油起来！他看加油，球姐！满头的汗都出来了啊！来，给小九加波加油！动啊！来，满屏扣1，说你干不起来，给我稳住，顶，继续顶，漂亮，差不多了啊，已经差不多，他没力，来稳住，使劲，顶，漂亮。哎，小九还是可以钓，还是会钓鱼的啊！别说他不会钓鱼，他真的能钓起这么大的鱼。来，我们看鱼，老板后线。我去，哇，这个鱼大了！来，觉得这个鱼大了，你可以给我扣波大，你看看这个鱼大不大啊？28斤。来，现在可以把那个心目中的重量给我扣在屏幕上，看看你的猜的对不对？这个鱼大不大？我去，大了！哇，这是不是一尾大鱼？大家有目共睹啊！我们让小九比一下这个鱼大不大啊？来，小九比一下，这个鱼大吗？大吗？一条鱼一个人大不大？觉得大了，给我扣波大，把你心目中的重量给我扣在屏幕上。你觉得有多大？只能靠2次啊，只有2次机会。只能猜2次啊，这个只能猜2次，一筐装不下啊，这个鱼太厉害了。上场了，准备好。来，118、128、136、137，还有人猜50斤的，50斤直接把他拉黑啊！来，最后每人有2期的猜成功机会啊！来，3、2、1，走起！141斤，141斤，牛！有没有人猜对了？太牛了！